all you have to do is touch my hand to show me that you understand. And something happens to me that's some kind of wonderful. Anytime my little world seems blue, I just have to look at you, and everything seems to be some kind of wonderful. I know I can't express this feeling of tenderness. There's so much I wanna say, but the right words just don't come my way. I just know when I'm in your embrace, this world is a happy place. And something happens to me. Chez la fêtière. That's some kind of wonderful.现在听见了吗？谢谢国风的圣诞飞艇，谢谢撸了135的圣诞飞艇。我要不吃点药吧，等我一分钟。吃个止疼药，不然我坚持不下去。等我一下。吃片药吧。砒霜不能割，但是我吃了这药，我脑子不转。今天说的话，你不要当真。谢谢6040的小红包，谢谢瓜嗯哼，谢谢佛爷 cat， 谢谢青春染指年华。这个椅子是在淘宝上买的，他们家椅子是专门做人体曲线的，但是其实这椅子对我来说没有什么用，因为我打游戏打着打着就根本不靠这个椅子。咱们直播间有一个人叫做靠着椅子打游戏，我觉得他起这个名字是专门提醒我的，因为我肩周本来就不好嘛，然后腰椎也不太好，所以如果我就是紧靠着这个椅子的话，多多少少他会给我一点支撑力。但是现在我就是习惯了不靠着椅子，所以这个椅子对我来说有意义的部分就是屁股上的支撑，后面基本上靠不到。我有曲线的。大过年的不要惹我生气、啊、哎，我下面你怎么好好吃。别挡我的曲线，
些听故事的庆典飞艇。我昨天看微博看哭了。就是有一条微博啊，有一条微博下面有一个人说了不太合适的话，然后就好多人替我讲话，我就觉得好感动啊。他们平常都在直播间里说我平平平啊什么的，笨笨笨啊，但是关键时刻就会站出来为我说话，我就觉得我没有白直播，我就眼泪流下来。哦，那个歌还在修啊，不，歌还在就后期，歌还在路上。不是元旦的时候录了一首歌给大家当礼物吗？然后顺便也当订阅100万的礼物，但是那个歌还没到我手上。我一直在催，我昨天就开始催他，他说还需要一段时间，我觉得最多就一天两天吧。我自己也特别期待。是这样，我录完之后，我听过一个版本是我完全没有修音的版本，就是你知道录完之后他会给你一个机会让你从头到尾听一遍你唱的这个，我就觉得哇，天籁之音，我就说哎，别修了，就怕他把那种自然的那种气息修没，然后他就坚持要修，你说这人真是的，那就没办法了。谢谢三木罗911的高级酬勤，谢谢听故事的元旦，谢谢香蕉汽水的若基，谢谢贫民窟，谢谢 XUNMIN。 昨天打撸啊撸怎么样？挺开心的，我特别开心七号能来斗鱼，就是很多年的朋友了，大家现在距离也很近了，可以更多的互动。我亚索玩的贼溜，还行吧，你们客观的评价一下。反正下了直播之后七号还给我发微信鼓励了我。托尔索，谢谢南699的元旦，谢谢 QQ 815588。以后会不会玩？不知道，就看七号还愿不愿意带我了。反正我跟大家玩撸啊撸的感觉不太一样，我觉得大部分人可能就是需要一种竞技精神吧，毕竟是电子竞技，然后在里面赢也好输也好都还感觉是自己的操作啊意识啊，然后如果赢了的话就会很开心，输了的话就很难过，有一种比赛的感觉，我完全没有。我觉得那个游戏对我来说就是挺好玩的，就跟朋友大家一起互相坑一下的，对吧？我也是一个有重量的人，我的重量就在于别人带不动我，你知道这也是一种刷存在感的方式啊。你像我平时打主机游戏有多孤单啊，我一个人在黑魂的世界里面探索，我输了就是输了，赢了就是赢了，但是打撸啊撸这种游戏，我输了是他带媚界的耻辱，我赢了的话是我有游戏天赋，好开心啊。可以玩，可以多玩。
找不到心灵砒霜的邮件单了。嗯，2017年的第一次心灵砒霜。对啊，就是不亏。我昨天下了直播，我昨天晚上熬夜了，3点才睡，打了一会儿黑魂，然后又打了2盘撸啊撸。我不是想练，我就是看一下我真实的水平。用了一个叫做盖伦的英雄。没有然后，没有然后了，不记得后面发生的事情，就不记得。哎，我这儿有一首歌，哎，我看一下。水友弹给我的，我也会弹这首歌。我上研究生的时候，当时加入合唱团，然后合唱团有一个大教室，大教室的那个钥匙在合唱团团长那里。有一次，那个大教室里面有一个钢琴，三角钢琴，黑白的三角钢琴，超帅超好。然后我们那个合唱团排练完之后，我就找那个团长借了一下那个钥匙，然后我偷偷，我可以讲吗？这样会不会被逮捕？就是应该没事吧？就是我跟那个合唱团借团长借了钥匙，然后。在每天晚上10点多的时候，那个时候是整个那个礼堂没有人用的时候，我会在晚上10点多的时候去弹那个钢琴。我觉得这件事情应该会成为一些人的噩梦，因为他，我进去那个礼堂，我会把里面反锁，然后我就在里面弹琴。那么路过这个礼堂的人，看里面灯是黑的，因为我自己会带一个灯，如果我把整个礼堂的灯打开，管理的大爷就会进来骂我，所以我就自己带了那种小发光灯，充电的那种，然后我放到钢琴的一角，我就在那练钢琴。这件事情大概持续了不长，持续了大概2个星期，后来那个团长就不借给我钥匙了。那段时你知道吗，高研究生那段期间长得还是丑，没办法，没有一点点利用自己作为女人的这个资源去做一些事，就当时的长相只能维持这个钥匙2个星期左右，后来就不借给我了，也没有什么理由，就是不方便吧，然后我就没有再去，但是那2个星期就练成了这首歌。那个时候我一个人在那个大礼堂晚上啊，我还是很怕的，但是我只要弹起来那歌，我就觉得我不是孤单的一个人，然后我那个稿子在那儿，我就自己一定要让自己 focus 练歌练歌练歌，然后在那儿弹完之后，出去的那段小路要走一个长廊，那段也是害怕的，进去的时候也是害怕的，但是弹的时候不是害怕的。现在想想我也是有自己小世界的人啊。然后我毕业之后最大最大的心愿就是在我的家里买一架钢琴，可是我一直都没有一个家，因为你知道在北京租房子，你要是一直搬琴，那个琴是钢琴这个东西最怕搬，它不怕不弹，它怕不弹怕搬，如果搬的话它里面那些弦也好，它里面的那些搭件会磨损会震颤，然后对整个钢琴就不好，所以等我有自己的家的时候，我第一件事情就是买一架钢琴。
我家楼上的小孩就有钢琴啊，每天早上8点多弹琴。谢谢多姆尼克大魔王的庆典飞艇，谢谢落日在远方的高级酬勤，暗示送房子。房子不能送的，能送就好了。房子怎么送啊？北京户口才行。暗示送钥匙，送我一把钥匙我敢住吗？还给我个钥匙我去开别人家的房子，然后居住下来，自己感觉过得很有安全感的时候，有一天在浴室里面洗澡，发现大门响了。哇，这位同学弹的还不错，我觉得他可能录音设备差了一点，声音录起来干干的，但是他弹的还不错，让我想起了以前的点点滴滴，感谢。所以我的直播间有女观众吗？如果有女观众的话，接下来的这件事情就是好事。但是如果有 gay 的话，也是一件好事。天哪，我震惊了！有人来相亲了，就在我这个言语鼓舞了2个星期之后，终于有人发相亲的邮件了。等我1秒钟，我来投个屏。谢谢 Snowman， 谢谢小雪姐姐的高级酬勤，谢谢洗脚羊脑残粉的跨年火箭。昨天是无聊人脑残粉，今天是洗脚羊脑残粉，所以是单号无聊人，双号洗脚羊。每年的2月29号是羊总。4年来一次啊！等我一下啊！谢谢洗脚羊脑残粉的跨年火箭，泉水也来了，泉水这个大号，哎呀，高调的很。嗯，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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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我先把他的这个资料给你们粘一下，看得到吗？偶像六六非常喜欢看你直播，得知有相亲活动，希望自己能借此机会顺利脱单。我用全部的念力来保佑你实现这个愿望。就在我发布了你的个人信息和照片之后，你就会开启人生的第一春。1988年未婚，1米70，57千克，山东青岛人。1米7，57，啊，现在在联通做资料员，收入一般。有车有房吗？有车有房。为人，不好意思，为人老实耿直，性格内向，希望找个善解人意、能踏实过日子的人，最好是青岛的。哎，
我怎么记得有个主播是青岛的呢？也不介意异地，祝六六节目网店越办越火，也祝自己早日找到合适的另一半，爱你哟，么么哒。所以如果有人看上了他，哦，看照片，好，那怎么联系他呢？还是我要把他的微博，不是，我要把他的 QQ 那个邮箱公布出来啊？还是通过我来联系呢？真的是一个很好的人哎，看起来长得也不错啊，就感觉很老实又可靠，对吧？青岛人 S 青，哎，我家黄渤好像是青岛人。还是一个，你看他言语间还是一个蛮谦虚的人，就是收入一般，然后性格也比较，也没有说太多，就是很老老实实的把自己的照片和基本的情况发了上来，是一个很可爱的人。问一下他们家有没有钢琴？不，不是给我找啊，我。如果我都放到这个节目里了，说明就是献给大家。如果你懂我意思吗？所以有没有女同学觉得还不错，可以就是把你的情况也发给我，然后我私下里给你们做一个连接，因为我觉得我现在公布他的邮件不太好，人太多了可能会有骚扰的。好吧，非诚勿扰 ，OK。对，我是红娘。还有一张照片，等一下，还有一张照片，发了两张，我才看到。就还是他呀，干干净净的，皮肤还挺好的。这张比那张要年看着年轻一点。果然我们直播间大家的这个质量还是都蛮高的。继续看个人资料，好。哎，我特别特别重视这件事儿，我觉得人家愿意把自己的资料和照片给到我，我就特别愿意帮他去实现这个情况，因为我觉得你这生活在这个茫茫的世界里面一个人多孤单啊，如果通过千丝万缕的缘分找到了一个能够陪伴自己的人，不管是异性还是同性，我都觉得是一件特别幸福的事。然后两个人牵手之后，再多年回忆起来自己是怎么认识的，还会提到我。然后后来有了孩子，孩子问爸爸妈妈，你们当初是怎么认识的呀？然后爸爸就会说啊，都是萍水相逢，就不会再提到我了呀，就不太合适嘛，因为孩子肯定不懂啊。孩子会问很多啊，孩子会问啊，爸爸，那个女主播跟妈妈谁漂亮啊？你看孩子就不懂事儿，所以不能跟孩子说太多。哎，我想太远了，哎，总之我就是很希望大家赶紧的啊，有意向的同学快发邮件给我。
绝对有女生，咱们直播间是有女生的，而且我跟你说，看我直播的女生心胸宽广。有容乃大，我都不会，我这都不是吹的，我们可以做一个集体的采样。前两天微博私信有一个人的微信截图发给我，我就让我想了很多，我还发了个朋友圈，后来我给删了，因为我觉得不太合适。就他发了他那个微信的聊天框的截图给我，我不是在我的微博上发了一个上一期心灵砒霜的一个剪辑吗？你们记得吗？就是套路那个，看过韩剧吗？你看过韩剧吗？那个，然后好多人转发嘛，然后就在无数转发的人里面有，哎呀，没有无数了，就几百个转发的人里面有这么一个人，他也是默默的转发了，然后他转发的那句话是233333，还没多说别的。后来就因为这件事情，他女朋友就跟他大吵一架，然后他把他的那个微信截图发给我，他问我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因为他很困惑，他不知道该找谁。大概那个意思就是，来给你们读一下。他没有发全部啊，就大概发了一段儿，然后还把什么名字都抹了，还挺注重保护隐私的。这一段的一开始的这句话是他说的，他说：“所以我微博都不能转发好笑的东西了吗？是这个意思吗？”三个问号。然后对方说：“哦，你是这么想的，知道了。”然后他说：“我问你是怎么想的？”对方说：“不高兴。”他说：“你别东扯西扯，我为什么转发这个消息你就冲我发脾气。”最后一句话特别扎心，我就是不喜欢那个女流。我为什么因为这件事情还发了个朋友圈呢？因为这个不是第一次了。在我职业生涯的6年里，来自观众的来信里面，多多少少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出现这种情况，以及在网易云音乐下面的评论，我还看到了一条，在很久很久以前我看到一条很扎心，他说：“女流的东西还不错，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我一点也不想把它分享给身边的人。为什么呀？我哪里做错了？我为什么要承受这一切呀？”所以你觉得这个女生说我就是不喜欢那个女流，她说这句话是认真的吗？我觉得也不是，因为她没有理由不喜欢我，对不对？我又没有去，我没有伤害过她呀，她有可能就是吃醋了，嗯，因为她男朋友会经常转发我的东西，然后我还是一个会打游戏的人，她是不是就觉得啊，好气啊，是不是？就是嫉妒，嗯。
所以并不是我很讨厌，对不对？我觉得没，我会真的在意吗？我有点啊，我觉得，这个事情对我的事业的发展是一个阻碍哦，你们知道吗？就是，你就没有办法开拓那一半的市场，然后你总是被一些东西隔着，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大家也看了女流的直播也不想让室友看到，看了女流的直播也不想被女朋友看到，看了女流的直播也不想被老婆看到，别人的那些什么直播间啊作品啊都是疯狂的被分享，然后我的那个转发个位数，评论很多，就感觉自己封闭在一个小圈子里面。那到底是什么人先认识的我？就是必须是第一手认识的，自己要么是逛斗鱼认识的，自己要么逛优酷认识的，自己要么喜欢打某一款游戏，一不小心点开了我的视频，就第一手认识的有这个机会，二手的就完全没有机会了。我只能我的那个触手就只能只有一层，然后第二层就被隔绝，这简直对于一个搞新媒体的人来说是一个灾难。通过起小点认识的啊，可是在起小点上我也不占便宜啊，颜值也不占便宜，讲段子也不占便宜，经常会被淹没在其中啊。然后会因为我平常打游戏比较多嘛，一个星期才砒霜一次，然后这个就会觉得啊，这个人为什么存在在这儿，我看到过这种声音啊。我还是特别感谢齐小点的，包括齐小点的那个编导啊后期啊什么的都很负责任，他们一直在录我的直播间，然后他们会有专门一个人来盯咱们的直播间，稍微有一点效果好的片段他们就会留下来然后去传播。关键你说我何德何能啊。然后齐小点那边就说前段时间还要帮我做抱枕，然后他们还抱着感恩之心说，哎呀，女流毕竟是女神篇的那个常驻嘉宾，然后我们要感谢六六，我才要感谢齐小点，你知道吗？就是特别特别温暖，然后他们就要做抱枕送给我，然后让我送给大家，然后其实他们也是为大家在谋福利。嗯，我觉得齐小点他们能做起来是有原因的，这不管是技术层面还是情商啊什么的都特别高。我们来心灵砒霜吧。谢谢心情无关，谢谢伊丽莎白哲。昨天打撸啊撸石头人儿那个大招笑死了，真的假的？那个很有效果吗？但是我当时是很紧张哦，因为他们所有人都知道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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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我真的是按了一直按，我都把踢键给按烂了。对啊，就没按住 R 嘛。他们我的队友一直让我按那个 R 嘛，然后说大招是 R， 我也知道大招是 R， 是 QWER 嘛，然后大家那边在团战就是像放花一样砰砰砰，我也不知道是敌是友，但是一般对方血条上面是红色的就是敌人，这点判断我还是有的。然后我就看准了一个血条为红的人，疯狂的按踢，但好像我就原地不动，然后对我的那个队友就一直喊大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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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此起彼伏，四个人狂喊，连七号这么沉稳的人都不禁的发出大大大大大，但是就是没按出来，因为就一直在按 T 啊，太紧张了，太紧张了。小拇指放在 Q 上，无名指放在 W 上，中指放在 E 上，食指本来放在 R 上，可是紧张的时候就是往左挪了一下，啊，往右挪了一下，啪啪啪啪啪啪，一直按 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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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然后自己很困惑为什么大不出来，然后还找理由是被对方沉默了，假装自己很懂，然后。大概在逃跑的时候，就他们就对方开始追我的时候，我就发现我按错了，我按的是 T， 因为我低头扫了一眼，我就赶紧按了一下 R， 然后我在逃跑的时候用 R 键逃跑了，然后我的队友就鼓励我，但是我当时看直播间的弹幕就爆炸了，但我自己不是特别懂哎，点在哪儿，然后但就我们直播间我按出 R 的那一瞬间，好像有过年的气氛。鞭炮齐鸣，锣鼓喧天，人山人海，全体起立。谢谢 Love Me U I T。我昨天用亚索还自己放了个大哦，我也是会念字的好不好，他们一直认为我是虽然没玩过撸啊撸就完全不懂，我有阅读能力啊，他那个亚索 Q 键嘛， Q 先一个剑刃，然后第二下 Q 一个剑刃，第三下 Q 会形成一道风暴，然后这个风暴会把人吹起来，这样就可以接我的大招，我是懂的。后来我看一个人单单在那儿一直就是满血的一个人，我也是满血，我身上还有大招，然后我那个风暴正好已经存了第三阶段，就存到那个第三那个，然后我看他就呜就是在草丛和那个塔之间游走，我的队友也都全部撤退，就他偶尔在黑暗当中出现一下，我就觉得有什么力量在牵引着我，我不上去弄他一下我就浑身难受，我啪一个 Q 键风暴过去吹起来，一个 R 键接住啪打晕他，然后我 EQA 我就死了。后来他们说是因为我等级不够，就是还是打不过，就是打不过，因为而且他身后还站着一个人，那是我不知道的，我不知道呀，因为他在黑暗当中烫头，他就烫头上探头嘛，他探头我就以为只有他自己，然后我 QR 过去发现后面有两个红条，后来我扫了一眼弹幕，我打游戏我觉得打撸啊撸这种游戏你看不了弹幕你整个人就很紧张，但是我偶尔会扫一眼弹幕，然后那个弹幕就说女流还是不太懂撸啊撸的套路，人家就是来勾引你的，可是你知道吗，就是道理讲回来是这样，我的确是不知道他是在勾引我，但是即使是他勾引我，我就不上了吗，这是赤裸裸的挑衅啊，以我的脾气我虽死我犹荣啊，对吧，我把他吹起来了，我给他放了个大，他们两个杀了我，我身上一直没有钱，我就没有成长嘛，我一个兵都打不到，杀了我他们有没有任何金钱上的收获，有吗，不懂哎，对吧，我至少他们知道我这个人啊不是一个好欺负的人，对面还是有一个会玩亚索的玩的贼溜的人，给他们心理上有一点点震慑，我觉得我那一下我还是我不后悔，如果再来一遍我还是会过去，这就是我的脾气，谢谢莲湖七夜的轻点飞艇。我需要一个带我入坑的人，七号啊，谢谢专看 2K 哥说刚的 WQ， 谢谢呜呜。昨天我玩的是七号的号，我自己的号是没有玩过嘛，自己的号一上来只有几个英雄，而且还是什么等级不够，没有办法打排位，据说还要练级的。好了，我们来心灵砒霜吧，昨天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好吧，毕竟也不是多光彩的事，是这样，其实，
昨天其实我是很紧张的，因为在开直播之前你们不知道的情况是，七号给我发了条微信的语音，说今天会有专门一个人来配合你，然后 DC 老师用的那个大蛤蟆什么角色我也不知道啊，在我没有写的时候还把我吞进去，相当于他那个阵容是四保一，就他们其他的大招也好技能也好都是救命的，然后七号用的那个角色我也不知道是谁啊，大招是让人无敌，就在团战的时候啪啪啪啪啪，就是像放花一样，鬼子进村一样，我也不知道我在哪儿的时候，我发现大家都死了我没死，然后是因为七号已经临死之前把无敌给我了，但是给我又有什么用呢，早晚要死，但是你就看得出来他们打的这个过程当中一直在保护我嘛，所以可能就没怎么赢，就是技能都丢在我身上了，然后包括 DC 老师在关键时刻对吧，吞吞吐吐把我救活然后再放出来，还是逃脱不了被对面杀死的命运，全都是很努力的在希望让我在打撸啊撸的过程当中获得一点乐趣。然后我的压力在哪儿呢，就是他昨天开直播之前他说会有专门一个人配合我来玩那个毛哥，那个毛哥叫什么我也不知道，我就叫他毛哥，因为他手里拿着一个毛，然后 他在我身边的时候他会有一根线牵引着我们，总感觉特别有安全感，他说 你就跟着这个毛哥，然后这个毛哥他有一个技能，就是他在关键的时候他把你吸进去，然后他会把你吐出去冲别人，然后冲别人的一瞬间那个人就会被冲飞，这个时候你可以接一个大，我想这应该是一个还蛮简单的操作对吧，因为吸把我吸到肚子里这件事情不是我来做，那么看时机来吸肚子这件事情是毛哥的事，那我需要做的一在被吸进去之后找准方向冲，二冲出去之后按一下 R， 就是左键和 R 键的一个组合，只需要两次操作，然后我就觉得是一件简单的事情，但真正 打第一盘的时候的确没有那么简单。谢谢莲湖企业的第二架圣诞飞艇。啊是妹子吗？毛哥是女的啊，毛姐。为什么不简单呢？就是往往他，你想那个应该是他的大招，然后接一个我的大招，我们两个人都用了大招，这个情况应该是非常危急了，是不是？就基本上对方，或者是我们去抓对方了，或者是对方压过来，我们需要团一波，让对方就失败这一次。所以当很多人簇拥过来的时候，我的第一反应是逃，所以对面哗一群红名的人过来之后，我是要回家的，可是一瞬间我被什么东西吸回来了，但是我的潜意识我还是要逃回去，所以那个吐出去的方向往往不是他们想要的方向。你知道就是纸上谈兵总是不好的。那后来我就不敢了呀，后来我就不逃了呀，反正我也一定会被扔到红名的人群里面，后来我就被他扔出去，然后我接了一个大，好几次都放出来了，我亚索玩的贼溜。我们来看心灵砒霜的第一封邮件吧，刚才那个相亲的大家不要忘记啊。六六姐最近遇到一些事情，想请问一下你和水友们。是这样的，前两天遇到一个初中十年不联系的同学的电话，当时我就懵逼了，因为我既没有他的 QQ， 也没有他的微信，也没有他的手机号，不知道他从哪儿弄来我的手机号，一张口就叫我小的时候的外号，让我猜猜他是谁。脑子里面想起一首歌，当我悄悄蒙上你的眼睛，让你猜猜我是谁。从哒哒哒哒，要不是因为他说出了我的名字和外号，我就以为是骗子了。然后他问我下下礼拜有没有空，我说有啊。然后他告诉我他要结婚了，我点点点点点。我现在不知道该去不该去，倒不是心疼那点份子钱，而是怕我一个人去了，其他人都不认识，好尴尬呀。而且最重要的是混得不好不想回家呀，回去了之后又要被七大姑八大姨催婚，还要参加一个聚会，
还要拜访亲戚，到时候又被拿来各种比较，好烦啊。我本来打算过年待一周就走的，可是现在如果参加婚礼的话，在家里要待20多天了，想想就头疼，怎么办呢？求解答呀。最后推荐一个天上地下独一无二、实惠到爆炸的零食店，吃66.淘宝.com。谢谢莲湖企业的第3架圣诞飞艇庆典飞艇。这种事情还要考虑吗？反正这种事情一般我就肯定不去了。是这样的，就是参加很多社交活动，我的原则就是不勉强，所以我很少参加社交活动。就是如果有一个场子，如果有一个局大家要去，我突然觉得有点勉强，不知道哪里勉强了，或者是路途遥远，或者是外面雾霾，或者是我心里跟哪个人可能就是聊不来，或者是想想就会有一些负能量的东西缠绕着我，我觉得这个局有点勉强，我都不会去了。事实证明勉强的局去了的确是很后悔，然后勉强的局不去，哎，万事大吉，一切安好。所以现在基本上判断哪些社交活动要去，我就扪心自问啊，就哎，感觉哪里不太舒服，有点勉强，那我就不去了。你像你这个太勉强了吧，完全完全十几年不联系的同学，不是你不心疼那份子钱，他心疼啊，对吧？终于来了一次以婚庆典礼作为一般形式的敛财行为，我能找到几个人是几个人啊，广撒网找到了100个同学的手机号，你去了，他很得意啊，去了之后可能大家面面相觑都不知道说什么，但是至少有份子钱，你都回家了耶，这个钱应该不会少吧。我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还好，就是我的同学现在基本上结婚的比较少，有那么几个结婚的刚好不是很熟。我稍微熟一点的，如果我去不了现场的话，我会在微信里面转给他。我的同学都结完婚了，你们想太多了，都是单身好吗？我有可能是我那些同学里面最先结婚的人呢。这个问题对吧，你们同意我的说法吧，我觉得完全不需要去啊。我跟你们讲过一件事情吗？讲过，就是有一个份子钱的事情，讲过吧。我有一个朋友结婚，没有那么熟，然后他发那个婚礼邀请函给我，我在微信上转了红包给他，但是微信的红包如果你24小时不点，钱就会返还给原账户，这个你们知道吧？如果别人转钱给你，你24小时不点，那个钱会返回原账户，然后你再次点开这个红包的时候就是空的。我当时是给了他忘了多少钱的红包了，然后这件事情我觉得就结束了。但是在一天之后我又收到了他的留言，他说对不起，红包过期了，能不能再发一次。但是他当时婚礼已经结束了，我觉得他可能就是结束完婚礼在手机上点红包的时候发现有一个点不开。我没去啊，我就是远程赞助一下。有没有？当然发了，人家都张嘴说了，我肯定发了呀，我不在乎这个。但是就是我觉得这个事情就挺逗的。
至于之前告诉我们红包还是要及时点，对。谢谢宁城亮月商贸。嗯，宁城亮月商贸，不是不是广告啊，宁城亮月商贸是我在我们老家那注册的公司啊。因为吃六六点淘宝点 com 必须要有一个实体公司嘛，现在淘宝店都得有公司的。谢谢莲湖企业的第四架庆典飞艇，就是吃六六的本体。可是这是谁的号呢？谢谢繁华又似梦游。我妈，不可能不可能，我妈现在不在，我妈现在在打包。元旦的活动开始了，你们知道吗？1月1号到1月3号。我之所以现在才说，是因为这次元旦活动不是要送那个六六的 T 恤吗？然后这个事情特别抢手，就一共那个 T 恤才200多件，所以就没有太大做广告，怕是大家抢不过来。然后今天是2号，明天还有最后一天，所以想要那个 T 恤的同学可以现在去吃六六点淘宝点 com 看一下，应该是一次性购物满238元会免费赠送 T 恤，但是如果你们够了那个238，要 T 恤的时候一定要备注好你们的大小号，是 L 号还是 XL 还是 XXL 还是 XXXL， 不然的话就不知道该怎么给你发货，然后你可能收到货之后也穿不上，懂我意思吧？就一定要备注好你自己的号码，这样才会给你发那个 T 恤。其他的活动大家去吃六六点淘宝点 com 看一下那大海报吧。我收到的信息就是送 T 恤，现在还有几件剩下我不知道啊。一直关注着吃六六的同学肯定都已经买了。来，我们来看下一封邮件啊。下面是昨天女友跟我发的微信，我跟她是异地，现在算是被逼婚吗？我该怎么办？怎么回复？可能最近喝酒喝了两场的喜酒，自己渴望安定的心越来越强烈，说白了就是想找个人结婚了，近年累，这种想法很强烈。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认真想过我们有没有未来之类的问题啊、哦？这是他女朋友给他发的微信的原文。其实你考公务员应该也可以算是有一定因素，是因为为我俩今后奋斗吧。但是之前我也说过不要让我等太久，我等不起啊，因为我们俩之间太多的问题要解决，工作、异地这些都是。真的过了26以后，我特别的慌，每天都在慌，更准确的说是年龄一年一年的加一，而我却一事无成，家里最近的压力又莫名的给我大到不行。我希望我们共同的去思考我们人生的问题，我们未来的可能性。我没有太拘泥于小情侣之间那些小事的闹不和，终归还是那句话，我们不是学生了，不要打打闹闹嘻嘻哈哈混日子的校园爱情。如果你觉得你能给我想要的生活，你就为我们努力之，我们一起努力之啊。等会儿，如果只是想过得过且过的话，我想我不太耗得起了。也许你觉得我这么说很现实，或者说给你的压力很大，但这就是现实啊。想想明年我们就27了，妈个鸡，想到这真的是要窒息了。真的，我们真应该好好思考一下我们的人生了，这才是我最想说的。下面是昨天女友跟我发的微信，我跟她是异地，现在算是被逼婚吗？我该怎么办？怎么回复？有没有想过我们之间这些未来的问题？其实你考公务员应该有一些因素是为我俩今后奋斗吧。
但是之前我也说过不要让我等太久，我等不起，因为我们之间太多的问题要解决，工作异地这些都是。过了26我特别的慌，每天都在慌，而我却一事无成，家里最近的压力又莫名的大到不行。我们希望我们共同去思考人生的问题，未来的可能性，我们有太拘泥于小情侣之间的事。还是那句话，我们不是学生了，不是打打闹闹嘻嘻哈哈混日子的校园爱情。如果你觉得你能给我想要的生活，就为之努力，我们一起努力。如果只是得过且过的话，我想我不太耗得起了。也许你觉得我这么说很现实，给你压力很大，但这就是现实啊。明年我们就27了，妈个鸡，想到这儿就要窒息了。我应该好好思考一下我们的人生了。谢谢莲湖七的第五架轻点飞艇。我不想去回复这个男生，我想找这个女生聊一聊啊。怎么可以这样呢？就相当于他需要结婚这件事情来启动他下一个人生阶段。他认为他现在的人生一无所成，压力极大，然后嘻嘻哈哈混日子，然后他觉得结婚这件事情能改变他的生活状态。也就是说，他把他自己的人生托付给了婚姻，期待他的男方帮助他启动他人生的齿轮。他没有安全感，自己没有正经的工作，所以需要婚姻来给他安全感。你知道吗？我一直都想说，现在人太大太大的问题，就是感情上很多很多的问题，都在于对谈恋爱太过悲观，但是对结婚这件事情太过乐观。恋爱和结婚就像时间一样，它是一根线上的东西，它怎么能分开来谈呢？为什么我的恋爱谈得干干尬尬，你觉得结婚之后就会好呢？所以我一定要找这个女生聊一聊，她整个世界观是有问题的。谁也没有办法改变你的生活状态，因为你的生活状态源于你的心态。当你结婚之后，我跟你说啊，我神预测一下，如果这个男生跟你结婚了，你所期待的婚姻给你生活带来的改变根本没有那么大，你会更加绝望，你知道吗？你就整个，那是你的最后一个救命稻草，你觉得卧槽，我都结婚了，我怎么还是这个鬼样子？可能不如这个时候生个孩子吧。有一首歌叫《男儿当自强》，我们也要当自强啊！不是说谈恋爱不好啊，就是我，所以我之前推荐那本书《爱的艺术》，一定要去看。就是既然知道有一本好书，然后也不是特别贵，就从网上买下来，然后睡觉之前看一下，多多少少对你的爱情观会有些改变。你这样谈恋爱，这种不是爱情，是依附性的。就是你需要另外一个人来补全自己，我跟你说这个风险很大的，你自己要完整，你是一个独立人格完整人格的人，你去找一个独立人格完整人格的人的人才有可能一加一大于二。你自己不完整，你看到一个东西来补全自己，要去看那本书。哎呀，里面那些有的没的的
我没有办法在直播的时候讲，因为都太文绉绉了，有的也太深了，你可能用普通的这种白话讲不出来。但是大概的意思就是说，爱情不是说你想要改变这一阶段的生活状态你才去谈恋爱，而是说你现在的生活状态很好，你可以谈恋爱了。不是说我需要被人爱所以我要谈恋爱，而是说我需要去爱别人了所以我去谈恋爱。这个是完全两种不同的爱情观，然后导致完全两种不同的结果。快让你的女朋友跟我聊一聊，至于你怎么回复她，我觉得你看按照你自己的想法吧。如果这个女生你好爱她，即使她现在是这种情况，你觉得我也要跟她结婚，那你就回咯。如果你觉得你也没有准备好，你也跟她说你没有准备好了，就坦坦诚诚的回复嘛。因为她给你说的这些话也可以说是发自肺腑的，没有什么遮掩，把她自己心底的脆弱想法全都跟你说了，那你也说咯，就两个人就拿在桌面上谈了。但是你要自己先想清楚啊，这个我就没办法替你做解答了。我更加关心这个女生的状态，我觉得她很危险。我很认真的，你们不要说我在胡说八道。我觉得每个女生曾经都经历过这个期间，就希望来一个白马王子，然后让自己当上公主。你是不是公主，真的不是白马王子决定的。书的名字叫《爱的艺术》，作者是弗洛姆。谢谢 Winfried SSS。谢谢我龙腾，谢谢苏度，谢谢樱花落，谢谢 QQ。 你们又要嘲笑我单身，我不单身谁给你们做心灵砒霜啊？宇宙需要我单身，知道吗？这是命运的安排，真是。谢谢朋友圈一流艺术家的庆典飞艇，谢谢 Zack666， 谢谢托尼公爵，谢谢油炸小馒头。我们来看下一封邮件吧。我是一个高中学生，在香港的国际学校上学。我看你直播也有一个月了，喜欢上你耿直的性格和爽朗的笑声。我读的是，哎呀我靠，这个单词我不认识，好慌啊。我来查一下，你们认识吗？啊，我看看啊 ED EXE。嗯，复合的 ED Excel 的 IAL 课程，哎呀，好想知道他说的是什么东西。所以前面的 ED 是什么的简缩写呢？ Educational Excel。进阶教育 IAL 是什么的缩写呢？ International 国际。看看 IAL， 不知道，我这字典都查不出来。今天要考一次考试，现在感觉保持状态也能考到英国一般偏好的大学，但是我的理想是考上 G5，
但是努力没有实感，而且我读的课程在香港，没有卖习题书啊什么的，只有在官网上的 past paper、感觉很难努力。英语倒还好，能在大陆买雅思的练习书什么的。所以我想问的是，吃溜溜开门后增加了什么新食品吗？给吃溜溜做广告我是很开心的，他特别了解我，就他就知道我一定会在前面这些他有的没的的东西上卡住，然后努力的去搜，因为我是一个好奇心的人。然后到后面的时候就转折，太坏了。International Advance Lecture 我知道了。谢谢暖风风风，谢谢 DN 小雨，谢谢墨姬，谢谢好可爱的小厨师，谢谢没有你的世界。我们来看下一封吧。吃溜溜新上架之后，现烤牛肉干也是一个主打商品，然后年前暂时我不知道有没有什么新货上架，但我觉得现烤牛肉干就够了吧，那么好吃的东西，宇宙级好吃的东西，回家过年可以买哦，可以给家里人尝一尝大自然的味道，内蒙古纯天然手撕牛肉干。我怎么办，我今天脸皮变薄了，我的广告打得没有那么好，以前都不是这样的，以前我的广告都可以打到太阳系之外的，就是我会跨时空的打广告，说200年之后火星上的人会想吃吃溜溜，但是现在就说不出来这种话了。哎呀，我怎么变得开始有包袱了呢？溜溜好，我88年的，工作3年后辞职读全日制硕士，今年研一，建筑类，学校还不错。然而我在去年已经结婚了，这为什么要然而？虽然现在硕研的补助已经大幅提高，但是跟工作时候的收入还是无法相比。六六觉得我应该多花点钱赚钱，还是趁着这3年好好学点东西，因为我们的专业性还是很强的，专业底蕴很重要，不管以后做哪方面的工作，老婆算是很懂事的，花钱不多。全日制硕士好好读书，今年研一，建筑类的，哎，又一个入了建筑坑的男子。我读建筑也是很认真的呀，我觉得我的建筑没有白读啊，像他这个同学肯定是已经铁了心要好好的干建筑了，那就好好读书好了。哎呀 MC 里面都是节目效果，改天我开 MC 给你们好好盖一个房子，拿出我所学。可是 MC 它只是个游戏， MC 那个方块可以悬空的，都没有物理。建筑很复杂的，建筑有外墙，有结构，有空间。但是我跟你们讲啊，学建筑这件事情虽然很辛苦很累，然后你曾经1万次的后悔为什么自己那么傻选了建筑学这个专业，但是如果你真的熬下来了，你觉得建筑学还是对你整个人成长很大的。就是我们中国有句话叫做有之以为器，无之以为用，
建筑它设计的不是那个实体，建筑设计的是空间，就它会改变你的思维方式。好多东西你看到的是一个表面，就像你买一个杯子啊，这个杯子很好看，我买了，但是这个杯子不是你买这个杯子的终极目的，你是用它来装水的，就它里面的水才是你买这个杯子的意义。学建筑也是一样的，你好多设计层面的东西，你表面看上去啊它是这样的，但是它里面的逻辑，妈的，它里面的逻辑是另外一套逻辑。就是你看真正做建筑做得好的人，他往往是最后设计那层皮，然后它里面的空间，然后人使用的方式啊什么的，都是一个很大的学问。所以我觉得学过建筑的人多多少少在认知世界的，就是认知世界的表里上还是有一点造诣的，就他看到的东西是一样的，然后他理解的东西是另外一个层面。谢谢冷对万夫的庆典飞艇。手机没电了，所以刚才骂了一句街，不好意思。我们来看下一封吧。读研究生的时候有没有赚钱？我是有赚钱的，因为那个时候我们会接一些私活嘛，就我们手头功夫本科的时候已经训练的差不多了，包括画 CAD 啊，做什么 SketchUp、 3D Max 这种建模啊。然后你知道就是正规的建筑设计院，它会有一些东西要外包嘛，因为他们自己体系内的人员是精简的，但是他们好多事情在完工之前，他需要去高校里面找一些人帮他们做，包括绘图啊什么什么搭模之类的。然后如果你的学长学姐在那个设计院工作，他就会有一些工作会找学弟学妹在校来帮忙做，然后那种私活就会有钱拿呀。当时我们画一张 CAD 图，完整的 CAD 图要3000块钱呢，对学生来说那是很大的一笔收入了。所以我觉得做建筑如果做得很认真是不缺钱的。我当时你像我大概花一个星期帮一个园林的平面画了一张 CAD 就3000块钱呢。所以如果你想要赚钱的话，你可以利用其他的时间来接一些私活，然后建筑学接私活对你来说不是一个负面，就是你可以通过接触实际的工程，看看现在设计院在做什么样的项目，然后跟那些学长学姐多交流，自己也会长一些知识，就既赚钱又可以学到一些东西。另外一笔收入就奖学金啊，就你学校那边考试什么的你要考好，这样你就可以有奖学金拿。